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元涛。今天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来评测这个 Deluxe Gaz Hyperkey Ultra Set 的初始形态，就是这个墨西干的这个形态。背面是这样，抽出来之后就是一个这样子的Gaz Hyperkey。怎么说呢？这个蓝色看起来比官图丑了许多，暗了许多，就不是特别好看了。然后我们放大看看中间这个地方的贴纸，还是特别漂亮的，是在放那个 Steam Goshen 的时候。那么直接来听一下它的音效如何吧。然后是有第二下音效的，这个就是启动泽塔升华器扳机的时候的音效。然后切换模式。看起来这个音效听起来比那个原版泽塔升华器的清楚好多哦。然后是泽塔的叫声，然后是泽斯蒂姆光线，是计时器。OK， 那么单体保安音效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和这个声光棒联动。射击音效。OK， 变身完就是这样子了。那听一下它的叫声和其他音效。OK， 就是这样子，是3、4个音效，最后一个是飞走。那么和这个声光棒联动就到这里了。然后再联动一下圆环之臂。那么联动音效都大概听完了，单体的音效也没有多少，就是这样子。不过特利迦的这个DX 钥匙出的实在是太少了，我说的是通贩，他都把这个 DX 放到那个混网限定去了，像那个高斯还有迪迦的3个形态，现在可玩性还是比较低的。我倒希望他多出一点 DX 自己发生的钥匙，10万或扭蛋怎么说呢？可玩性真的比较一般，毕竟是个塑料壳子。那么就不废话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的话可以点个关注，还有3连。下期视频再见，ciao。